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Maths 学院，我是你们的讲师 King。 在上节课呢，已经带着大家做了一个我们的 Cookie 的一个实战小项目，完成了一个自动登录的功能。那在之前呢，我们已经讲了 Cookie 的基本操作啊，像如何设置啊、读取包括删除。那我们操作 Cookie 的时候呢，都是通过 PHP 来进行设置的。那我们也讲了我们的 Cookie 是不是不区分我们的语言呀？那通过 PHP 能操纵，通过 JS 呢，同样的也可以来操纵我们的 Cookie。 那像我们的读取、设置、删除都可以，也可以通过 JS 来读取我们 PHP 设置的 Cookie， 也是一样的。但是呢，有一点需要我们注意的，有一点小区别啊，正好我们之前也没讲。那首先来看一下，来一个简单的，我们设置一个 Cookie 啊，我 set Cookie， 最简单的设置一个 Cookie，Username 值是 Maths Time 过期时间一小时。那这样呢，就是设置了一个 Cookie。 那接着我们再来一个打印 Cookie 的 lookup Cookie， 直接挖 dump 一下到了下划线 Cookie， 这个比较简单，之前我们就会啊。来看一下，好，在这儿我们来打印一下这个设置，第六个打印已经看到了，或者说我们从这里边也能看到啊， cookies 是不是有一个 username 值是 maths 呀，已经得到了，过期时间是多少。那这是我们通过 PHP 来设置的。那接着呢，再看在这里边我们可以设置，通过 PHP 设置没问题，通过 JS 呢我们也可以。那刚才设置了之后，我们再打开我们的这个firebug， 摁 F12 就可以，接着选中控制台，可以在这里边呢来输入，或者在下方都可以啊，是一样的，写成一个 document.cookie 运行一下，你看就得到了我们这个值。你看我是在控制台中和你直接在一个直接通过文件写个 JS 是一样的。我写了这样一段话 document.cookie 得到了这样一个字符串，那这个字符串呢，你看名字是我们 cookie 的名字，等于我们的值，那相当于可以通过 document.cookie 得到我们的设置的 cookie， 这是我们写的 JS 代码。那接着我们再来设置一个 set cookie， 写一个 a 对应的值是 1 time 加3600，没问题啊，再写一个 B 对应的2，设置几个都行。再来看 Cookie 中已经有了啊，这个设置是不是有了三个了，对吧？没问题。那接着打印的时候应该也是三个，已经打印出来了。那通过控制台呢再运行一次，得到的字符串变成了这样，太小了，我给它拷出来啊。你看所有的 Cookie 是不是也读取出来了，它的形式是名称等于值分号空格之后，名称等于值分号空格最后没有这个分号，这样的效果。那通过 document.cookie 呢，可以读取和设置 cookie， 这是不是通过 JS 的方式来操纵我们的 cookie？ 没问题。但是在这里边还是有一点需要注意，看一下我们的 cookie 参数。在设置 cookie 的时候，通过 set cookie 来设置没问题。前几个我们都介绍了，还有一个最后一个 HTTP only， 默认等于 false， 这个是什么意思呢？我们也可以看一下这个手册中介绍的这一点。 HTTP only 这是我们 set cookie 的一个函数啊，这一点告诉你，当你把它设置成 true 的时候，我们的 cookie 就只能通过我们的 HTTP 协议来访问了。那什么意思呢？意思告诉你，通过 JS 就不能读取到这个 cookie 了。那不信的话，我们就可以来设定一个，在后面我们再来设定一个 set cookie， 写成一个 c3 time 加上一个3600 pass 包括我们的 domain.test3.com 接着 false， 最后一个参数你把它设置成默认的也是 false， 你可以不设置。那接着如果你把它设置成 true 的话，你再来看，把它变成 d 值是4，来运行一下，还是这个文件。那现在你看 ABCD username 全部都有。那接着我们再来打印一下，你看同样的是不是也有了这几个了。那接着
再看我们在这控制台中再运行我们的 document 第二 cookie 运行得到了几个 ABC username 看到了最后我们设置的这个 D 了吗？对，没有。为什么看不到？当你把最后一个参数设置成 true 之后，我们只能通过 HTTP 形式的来访问，通过 JS 还能得到了吗？对，得不到了。这一点需要注意，这也是好多网站考虑到啊，通过 JS 不能操作我们的 cookie 就可以来设置这样一个参数，这样呢也能提高我们网站的一个安全，这一点大家应该知道啊，这也是之前没有说的，先来补充一点。那接着我们通过 document.cookie 可以读取出所有的 cookie， 我们也说了是不是还可以来设置 cookie 啊？那设置 cookie 的时候是一样的，你可以这样 document.cookie 等于什么呀，名字，假如说这是一个 cookie 名 name1 等于一个 value1 分号，如果有过期时间的话再加上我们的过期时间啊，我们的一个 GMT 形式的一个时间，接着分号点点点，在这里边在 set cookie 中你看到的这些函数，看到的这些函数同样的都可以罗列到我们这一块，依次以分号来间隔就可以。当然后面这些参数呢我就不带着你来看了，不带着你来看了。那接着我们来试验一下，我们直接在这里边来运行，或者说一会儿我们再拿一个脚本再来试验一下，先简单试验一下 document.cookie 等于一个 e 对应的值是5，好，运行一下成功。再看所有的 cookie 中是不是多了一个 e 啊，过期时间没有写，对吧，啊，是当前的绘画的一个 cookie， 没问题，证明设置成功了吗？成功了。不信的话在这再打印看一下是否能看到我们的 e ABCD， 这儿呢这个 e 是不是得到值是5啊，没问题，证明也可以读取得到。这是我们通过 JS 来设置，那包括读取呢我们也说了通过它来读取。那接着再来我们不在这里边来写了，来一个小案例，专门通过我们的 JS 来操作 cookie 的一个案例，第六个 JS cookie， 在这里边呢比较简单，我们就来设置一下设置和读取的，来一个 function， 假如说 set cookie， 让它来设置我们的 cookie， 在这儿呢也是比较简单，我们就直接来个名字，来一个值，默认呢这样这个值保存一周，是不是也可以了？那设置 cookie 的时候，我们说了就是通过 document 的点 cookie 来设置。那这个名字呢，我们可以来拼一下啊，名字拼上一个等号，再加上一个值 value。当然这个值呢如果里边包含特殊字符我们可以转移一下 escape 一下这个 value， 这样的效果。那接着呢我们让它保存这个时间，我们再来拼上这样的一个字符串就可以了。那现在我们设定一下 exp 的 time 过期时间，假如说默认是7天啊， exp 的 days 吧。接着我们需要把它转换一下啊， var 一个 days，exp 的 time 就等于 new 一个 date， 接着我们可以通过 exp time 点 set time 来设置一下，把它转换成把它转换成我们的时间戳 exp time 点 get time， 再加上一个 days， 一天是24小时，再乘一个3600秒，再乘一个1000，转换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来设置了。在这块再拼上一下一个分号 exp experience 等于，再拼上转换成我们的 GMT 的一个字符串 exp time 点有一个 tool GMT 的一个 string， 这样的效果是不是就可以了？那这样的一个 cookie 就设置成功了。我们再来试验一下，通过这个函数，通过这个 set cookie 来设置一个 f 对应的值是6，看一下是否可以。好，不是这个文件喽，换一个，稍等，卡住了啊。我们重新来啊，再打开。这样呢就可以来设置这个 cookie 啊，我们来设置一下。
第六个，第七个了，重命名一下，第七个。好，刷新。好，设置成功，在这儿我们再来打印，应该看到一个 FF 在这儿，值是6。通过它呢，我们也能看到所有的 cookies。F 有了，对吧？过期时间也有，代表的是一周之后，这是我们默认的一个值。但呢，设置成功了，我们再看读取也可以。刚才我们已经看到了，得到 cookie 的形式是不是这样的一个字符串啊？那现在我想得到里面的值，我可以通过截取啊也好，或通过正则来匹配都可以。接着我们来看一下是否能读取出指定 cookie 的一个值。假如说你给我一个名词，给我一个 A， 应该读出 A 的值是1，这样的形式。那现在呢，我们就可以在这儿来写了，再封装一个函数 get cookie 象限 cookie， 给我一个名字，我给你得到它的值。在这里边呢，我们可以来看一下，首先我们来声明一个数组，因为我们可以通过正则来匹配，匹配完之后我们得到里面我们想要的值。接着呢，再声明一个 IEG 等于 new 一个 IEGEXP， 写上我们的正则模式。这个模式的时候我们还是注意就通过它拿过来，通过它拿过来就可以了。匹配的时候是这样，那现在假如说你给我的是 username， 我要得到的值是不是麦子呀，对吧？如果你给我的是 B， 我要得到的是这个2。那首先呢，我们在这块你可以是以这个你传给我的名字开始，或者呢你可以是名字前面还有一个空格，是不是这样的一个效果呀，对吧？那现在呢，我们就可以写上这个正则，以什么呀，可以以名字开始，或者是前面有个空格拼上我们的一个名字吧，对吧？那接着再加上一个等号，等号之后呢，是不是正好是我们想要的这个值了？我们要的值的部分，是不是这个？假如说你给一个 A， 应该得到这个1呀。所以说在这块后面可以跟上，可以跟上什么呢？可以跟上任意字符出现零个、一个或多个，是不是这样的效果？但是除了我们的什么呀？对，除了这个分号啊，除了这个分号以外的任意字符分号。接着结尾的时候呢，我们可以有分号，最后一个是没有这个分号的，对吧？所以说在后面再加上一个分号，或者是以这个名字结尾啊，以这个前面这个值结尾的都可以，是不是这样的效果？少了一个括号啊，这样的一个效果都可以。那现在我们要得到的值是第几部分呢？是不是正好是第二部分啊？第二个子模式。那接着我们就可以来匹配一下了。if ar 等于 ieg 啊 document 点 cookie 点上 match 一下 ieg， 如果有值的话，在这我们要得到这个值，否则的话返回一个 none 就可以了， return none。 有值的话 return ar 里边的第二部分，这样的一个效果。那接着我们来试验一下是否可以得到这个值， alert 一下get cookie， 给一个 username， 看看是否能得到我们的麦子。来，这个页面得到了，对吧？那接着我们再给一个，给一个 f， 接着再给一个 username 1，你看一下，刷新麦子。6得到了，下一个应该是一个 now， 因为确实没有这个 cookie， 这样的效果也可以。那接下来再往下删除 cookie 呢，只用让它这个时间过期是不是就可以了？那接着就简单了，我们再封装一个 function dl cookie， 你要删除哪个 cookie， 传一个名字。在这里边呢，首先我们需要来设置一下这个时间戳，让它过期， var 一个 exp 等一个 new date exp time。 接着再往下呢，我们可以通过 exp time set time， 接着 exp time 点 get time， 再减去一个1。
过期之后呢，再得到一下这个值，看一下是否有值。如果有值的话，我们再把它这个设置成过期。那可以得一下值，用我们刚才封装好的 get cookie 这个名字，声明一个 var cookie value， 保存这个值就可以了。判断一下 if cookie value 如果不等于 none 的话，是不是代表这个 cookie 有值啊？设置成功了。那这时候呢，我们就可以通过 document 点 cookie 再重新设置一下 name， 拼上一个等号，再拼上 cookie value， 再拼上一个分号 experience， 设置成 exp time 点 to GMT 的 string， 是不是就可以了？这样的效果就把这个 cookie 删掉了。那接下来再看一下，我们在这儿再删一下，可以通过 dir cookie 删除这个 username， 接着在下方你再弹一下，应该就是一个 none 了。好，先看那上面这几个呢，我们就不要了，因为这里边已经有了，或者要也没关系，让它先弹一次 max 6，接着一个 none， 再往下呢，你看又是一个 none。 你看到这个 username 中所有的 cookie 里 username 是不是已经被删掉了？那同样的，假如说你再想删一个 a， 我们这只是简单的操纵啊，看一下 a 和 max 是不是都被删掉了，没问题。通过 js 呢也能操作，也是可以的啊。那现在你看到如何设置、读取包括删除了，这是我们通过另外一种形式来操作我们的 cookie 的。那接着再给大家稍微扩展一点，看到我们这块有个延伸，对吧？这两年呢，我们的 H5 也比较火，我们也说了使用 cookie 的一些不好的方式啊，它的一些缺点。那能取代我们 cookie 的，你看到就是我们在这要给大家介绍的这个 H5 的一个本地存储。那 H5 这个 Web 存储呢，是一个比 Cookie 更好的本地存储方式。那这个方式呢，一共有两种。那可以取代我们 Cookie 的，我们可以通过 Local Storage。 Local Storage 它呢，一个是没有时间限制的数据存储，可以永久来保存在你的这个客户端。那还有一个呢，就是那建制对呢，通常以是字符串形式来存储，你可以按照自己的需要来转换这个格式，这是我们的 Local Storage。等我们讲完 session 之后呢，还有这个 session storage 也可以给大家看一下。那先看一个这个 local storage， 首先你想使用它，你需要先检测一下是否支持它。我们可以来检测一下，也写一个小案例，当然呢这个不过多的来讲啊，教给你如何通过 local storage 来设置包括保存我们的数据。第八个 local storage， 在这里边呢，其实你也可以看一下关于我们本地存储的，假如打开一个百度，或者打开麦子 edu， 这时候拿我们这个啊 Chrome 浏览器啊，在这块呢就可以直接看到点 resource， 接着在这儿就有 local storage， 你看有 max edu 的，它这里边呢也保存了两个值，一个 key 一个 value， 这样的效果。那这块应该保存的是我们的时间戳，你看一下啊，这个名字呢，这个 key 对应一个值，这就是我们的 local storage。当然，我们设置完呢，也可以通过在这儿来进行一个读取。那接着呢，首先需要让你的这个检测你的是否支持我们的 local storage， 我们可以来写一个，看一下如何来使用。更多的内容呢，你可以到我们 Math 上来学习一下跟 H5 相关的这样一个课程。好，那检测的时候呢，它是我们 window 的一个属性，来检测一下。if window 点 local storage torage 如果支持的话，我们弹一个什么 else 呢，我们再弹一个什么，对吧？可以先检测一下 alert 支持， else 呢我们就 alert 一个不支持，简单一点来看，就拿它也行啊。 test 3.com第七个啊，第八个是不是支持啊？就第七个，就第七个吧啊，已经支持。支持之后呢，我们看就可以来设置了。当然，我就先把它全注掉啊。好，
支持之后，我们就可以通过 Local Storage 来设置。那设置呢也比较简单，我们说了它的形式就是名值对的一个形式。那接着最简单的，你可以直接这么写啊， Local Storage 跟我们操纵数组的方式一样，写成一个，假如说写第一个值等于谁呢，等于一个一，接着再设置一个 Local Storage 再保存一个值，键名是 A2， 对应的值是一个2。当然你还可以保存其他的 Storage， 保存一个 Username 等于一个 King。来试验一下，这样你就保存了三个值。我们再来刷新，把这个打开，它可以永久的保存在你的客户端上。来看一下，这里边现在没有呢，我一刷新，对，你看 key 的部分是不是有三个键名呀，对应的值一二 key， 这样的效果已经保存了。那保存之后呢，你可以来保存，我们也可以来修改，也可以来读取，读取的时候呢，就根据键名来找到键值，一样的效果，就跟我们操纵数组是一样的。我们可以打印到我们控制台上 console.log 一下 local storage， 假如说你想得到用户名 username， 来运行 console 刷新，是不是得到这个 king 啊？这样的效果，放大一点，得到了这个 king， 没问题。那接着呢，我们想修改的时候，我不想叫 king 了，接着我可以写 local storage username， 把它设置成什么呢，设置成一个 queen， 再打印一下 console.log local storage t-o-i-g-e 里边的 username。 好，你看一下 local storage 拼错了啊， s-t-o-t-o-i-g-e 对吧，这块拼错了。那接着再刷新，刚开始还是 king， 现在变成了 queen， 通过这也能看到 username 对应的值是不是 queen 啊。那最简单的通过这个方式可以，那接着我们还可以换另外一种方式来设置。我们 local storage 之中有一个方法，可以通过 local storage 点 set item 设置每一个项 set item。第一个就是你的名字，假如说 AA 对应的值是谁，叫123，这样的效果。我们再设置一个 storage 点 set item， 写一个 BB 对应的值是456，来看一下，刷新 AA BB 是不是已经有了，这样的效果。同样的，得到值的时候，我们也可以通过另外一种方式，应该有 set 猜也能猜到应该有什么了，对， get local storage 中还有一个方法，点 get item 写成一个 username， 就可以得到。来看我们的这个控制台，刷新，是不是得到我们一个用户名了啊？得到这个 username 的值了， queen 了，没问题。也可以通过 get item 根据你的名字找到对应的值，这样的效果。那接着再往下呢，我们还可以来可以添加，可以修改，可以得到，还可以删除，是不是有点像我们的增删改查呀？那删除呢也比较简单，可以通过 local storage 有一个方法 remove 谁呢，你要删除哪一个 item， 给它的名字就可以了，叫 username， 把它删除之后，我们再来得到一下，你看一下返回的就是一个什么了，对， no，返回的就是一个 none 了。同样的，在这里边你看一下 username 还有了吗，是不是也没有了，这样的效果。也可以通过它来删除一个啊，删除一个我们的指定的键名，那这个名字对呢是不是就被删除了， remove item 也可以。那现在呢，我想显示所有的呢也可以来显示所有的，我们可以这样来写一个简单的方法， function 写成一个 show或者 VR 直接写 show storage 等一个 function， 得到所有的呢，我们可以通过 VR 一个 storage 等于 window.local storage 保存一下这个变量 storage。 接着呢，我就可以通过 for 写个循环， i 等于0， i 小于 len 呢就等于
storage 点 lens， 接着读取里边的每一个 i 小 l e n i 加加，在读取的时候呢，我们直接打印出来 console 点 log 一下，我们现在这打印一个 console 点 log， 打印一行杠吧。好，接着在这里边我们来进行一个打印 console log storage， 得到每一项是不是应该使用里边的键名呀，对吧，点 key， 这个点 key 这个方法就是根据我们这个键名得到每一个值，再拼上啊，得到这里边的键名，再拼上一下我们这个值，可以通过 storage 点上一个 get item， 根据我们的键名再得到这个值就可以了，storage 点 key， 根据这个键名得到这个值是不是就行了。那来试验一下是否可以，我们直接来调研一下 show storage， 来看一下 console 刷新，对，一行杠之后你看键名得到了，键值得到了，键名得到了，键值得到了，是不是所有的我们都已经得到了，这样的效果也没问题，这是我们自己写的一个小方法。那假如说我们想一次删除所有呢，也可以，还提供了一个什么方法呢，提供了一个 clear 方法，就可以清除所有的键值对，可以通过 local storage 第二一个 clear 可以清除所有的键值对，清除之后呢，我们再调研一下这个就看不到了，来看一下刷新，在下边就没有了。那在这儿呢，你也可以看到这里边所有的键值对是不是都被清掉了。那现在你看到通过 local storage 我们新学了几个啊，直接设置的就不用说了，那新学的方法呢，像 set get remove 设置得到和删除，那接着呢也可以通过 key 得到对应的键名，得到对应的键名，这样的效果。好，下来之后呢，大家把这个也测试一下，这是我们 H5 新增的啊，新增的一个内容。那我们的本地存储这一块啊，也给大家介绍了一下一个小扩展，那能掌握的最好啊。好，那到此为止呢，我们绘画控制中的第一种我们的 cookie 方式已经给大家介绍完了。那下来之后呢，大家把这个 cookie 好好的练习一下。那等下节课呢开始，我们再来学习一下我们的 session 啊，学习一下我们的 session。好，那这节课呢我们就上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